昨天我们已经就日本石川县能登地区发生强震向日方表达了慰问，我们愿意为日方抗震救灾提供必要的帮助。据了解，目前暂无在日中国公民伤亡报告，中国外交部和驻日使领馆将继续密切关注地震灾情，及时向在日中国公民提供必要协助。